然后铺平，然后因为旁边会一倒下来嘛，嗯，他们边边太难铺砖，直接灌水泥，灌什么之后，然后再想往铺砖，啊，什么意思？哪里灌水泥啊？就是这里会铺平嘛，然后这不是有斜面吗？对，因为我也讲，我们直接在斜面铺水泥，把它铺平。可是这样下面的不是还是会动吗？就是它只是上面不动。喂，哎，这没有要贴成漆了吗？啊？要上贴纸吗？嗯。我想想，该怎么办？